真没注意，这家伙身子还挺有料的。让我倒水是吧？我给你倒啊，你看着点啊，我给你倒水。路飞飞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还想跑？过来，我都说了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而且我要是故意的我就不用水泼你，我直接拿粪了。你我不跑你，我松开。你还说你不是故意的？我说多少次我不是故意的。洛菲菲，北文艺，洛菲菲，王龙丹，洛菲菲，龙丹，洛菲菲，丹，我都说我不是故意的，这不小心吧，意外。狗皇帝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刺客！哎，啊，皇上，愣着干嘛？赶紧的呀！走走走走！救命啊！给我拿下！去！大胆蛇夫座，竟敢行刺皇上！拖下去。是。没事吧？皇上，奴婢给您包扎一下吧。退下吧，让菲菲来。伤口有点深，你得把衣服脱下来。还要脱衣服？要不然弄不好感染就更严重了。
家伙身子还挺有料的。我想要住进你心里。我有个事儿想求你，但我不知道怎么开口。那就不要说了。皇上，你不是叫朕北唐龙蛋吗？你心眼能不能别这么小？说吧。你能不能放了那个宫女啊？看你以谋犯上，罪不容诛。除非你给我一个不杀他的理由。我救了你命，是吧？一命顶一命呗，你赚了，赚大发了呢。我看你是在成王府待久了，和那个苏行仙学得满脑子生意经吧。哎，可不可以吗？这死罪可免，活罪可难逃。那就打他二十大板。然后送出宫犬。准了。朕只是想看一下你的伤口。光即开银河系，就我和你。你的冷傲都被我全包。曾经你说我无理取闹，曾经经过。北唐夜，我不带你这么三番五次吃我豆腐的。